四月份的强震重创花莲，各界爱心不断，持续响应援助赈灾。救国团总部呢，在日前特别捐赠173万元给花莲县政府，希望借此抛砖引玉，邀请各界能够共同为灾后重建的漫长路来尽一份心力。救国团总团部一行人日前在主任葛永光的率队下来到花莲参访旅游，并拜会了花莲县政府，希望能在四月份强震过后以实际行动援助花莲，特别捐赠新台币173万元，由县长徐正伟亲自代表受赠。在这个地震发生的时候，我们就觉得应该表现一下我们跟花莲徐县长跟花莲市民的关系，所以当时我们就决定说这个花莲这个捐款，刚才我们捐赠了170多万之外，我们各县市还捐赠了很多的物资。而县长徐正伟也颁证了感谢状，代表花莲乡亲致上最深的感谢。再一次谢谢葛永光葛主任，谢谢我们林总会长，然后带着我们所有的兄弟姐妹到花莲来支持花莲。第一个来等于到花莲观光旅游，第二个是，如果没有来的，请告诉他们，可以在我们的这个网站上面，我们的线上平台，可以购买我们的农特产品，还有我们伴手礼。我相信这就是给产业界最大的支持，给他们这个至少生活上还过得去。强震过后，花莲县政府成立重大灾害民间赈灾捐款专户，截至20号上午10点为止，已经有累计45000多笔的捐款，金额超过7亿5000万元。而救国团也希望借由这次的捐款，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，邀请各界共同为灾后重建的漫漫长路尽一份心力，协助灾民尽快恢复日常生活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